一个能看见，一个看不见，你选哪个？看你一副没安好心的样子，就知道天天忽悠我。今天我好汉不吃眼前亏，我就选看得见的这个。选就选呗，我告诉你，选完可不能换了。谁后悔谁是孙子。看我怎么打消他的疑虑。你别笑，你这要整口红啊？我在这里拿的呗。来，雪白，你先吃我这个，你先尝尝来。我不吃，哎，你这人怎么这么样啊？雪白，你尝一尝。竟敢当着我的面吃好吃的，我肯定不让。这家伙竟敢骗我！整半天就那一个签子里有东西，我还是吃我的鸡蛋跟面条。你咋这么膈应人呢？膈应我的人多了，你算老几啊？哎呦我的妈！本来这里面有好吃的，谁叫你没经住考验？今天我这里的好吃的是稳了。你空盆你捂的等等的干啥呀？你别跟我俩说话，从今以后咱俩别犯话。好像我愿意和你说话似的。有那时间我还多吃点面条嘞。这个辣酱好吃，多来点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我都吃完了，你捧着它还有意义吗？那咋没有意义呢？我还没吃呢。今天惊掉你的下巴。喜白，这烧鸡有毛，喜白，你看，你看。又